有别于传统的无人机必须用遥控器来操控，这款由大陆知名大厂推出的新款，只要用一只手就能让它来去自如。 只要用一只手隔空就能控制无人机，这可不是变魔术。摄像头的上方有一个 3D 感应器，它可以扫描一个物体，然后跟踪这个物体。无人机上头装载最新 3D 感应器，能够跟随物体移动，不过距离必须在3米之内。如果超过3米，玩家也别惊，只要换成遥控器，同样也能操作。一台要价台币23,000，6月中旬才上市，业者抢先亮相。主要的适用于范围的话，就是自拍娱乐。 另外，这个科技新品甚至连手都不需要。这款全球首创的机器人行李箱，透过雷射感应系统，能够认主人。当我走的时候，它会跟在后面。当然，我脚步加快，它也会加快；我脚步放慢，它的速度也会放慢。它是有两套激光传感系统，这里是一套激光传感系统，它是跟随人的姿态，然后去识别人的姿态。当它匹配了人的姿态之后，它用这个 camera。 就是这个摄像头去抓取人的姿态，它就会跟着那个人走了。机器人行李箱一次能走20公里，遇到障碍物时还会自动闪避。如果有人想抢夺行李箱，佩戴在手环上的追踪器也会强烈震动，发出警告讯息。 为期3天的亚洲消费性电子展连续第3年在上海举办，450家厂商参展，不过高达80%全都是大陆业者，国际大厂通通缺席，也让民众有点小失望。记者陈旭、张慧琳上海报道。